好，谢谢大家，我们所有南区的所有的贵宾，所有的好朋友，我们来了，我们这一次真的来南区设立服务处了。以及咱所有咱中南区，咱所有花莲县的乡亲士大士大来打拼，过去的十年咱嘛拢伫花莲市来做服务，大家伫咱花莲的北区、中区、南区，拢有家己的这个选区，但是有需民众，咱的乡亲有需要服务的时阵吼，我想我们在座的所有的议员都会全力的来替我们乡亲来做服务。踮伫遮，咱嘛还有需要一个在地的这个主任吼，来为咱水尾为咱南区的乡亲来做伙来服务。所以吼，我嘛甲邱志祥就是咱这届咱南区服务处的这个主任吼，来甲伊讨论真久。邱志祥是咱在地的这个少年人吼，有咱南区的这个乡亲好朋友。所以吼，伫今仔开始吼，咱所有南区的好朋友，若有啥物代志吼，都会使来服务处来找咱邱志祥吼，咱的志祥主任。各位长官、各位贵宾，非常感谢各位今天拨冗来参加我们胡仁顺议员服务处南区的成立。今天的天气比较炎热，所以我长话短说，成立服务处的目的是希望往后各位乡亲有任何需求都可以来这边反映，那我们会用第一时间来帮各位处理，真正做到零距离乡亲的零距离的服务，从此打造各位南区不要再感觉到好像没有人照顾，没有人帮忙。所以麻烦各位贵宾，以后只要路过经过，不管你今天有没有任何的需求，哪怕你今天只是累了渴了，都可以进我们服务处，我奉茶给各位。好，以后找我就不再只是泛舟而已，好不好？谢谢各位，谢谢你们。